Transcrição e 请大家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新娘季雪晴。人呢、啊？要不我给他打个电话吧。没人接，雪晴姐该不会是逃婚了吧？真是的，这可怎么办？要不，要不我替她嫁给你好了。行，季家的财产还没到手，你别闹。 要不先放一些你和新娘的合照，拖延一下时间。快快快，我们先欣赏一下新郎新娘两人的美好照片，一起等待新娘的到来哦。这，这是哪来的嘿？视频上那个女的不就她吗？不是我，不是我。快，快去城西的教堂，陆大公子在那里举行婚礼，新娘正是季雪晴。快快、哎、快，快这,这,这可是大新闻啊！贺凌霄。 续情。<奇>哇，新娘子好美啊！真的好般配、啊。配啊、我终于再一次嫁给他了，这一次我没有半分不愿，全是真心。经过上帝的见证。 你们两位已结为夫妇，现在丈夫可以亲吻妻子了。怎么了？不敢吗？<laughs> 怎么，被自己的老婆亲一口也要害羞吗？啊！<laughs> 我哥也太会了！你哥哥绝对遗传了你爸爸。 这水声真是引人遐想啊！不行不行，我要矜持。要不我冲进去，反正都已经结婚了。啊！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我……哦，我懂了，你是垂涎我的身体。我想说，要节约用水，下次洗澡带我一个。嘿，叶先生，你不能进去，滚开！别拦着我，叶哥哥。 他们陆家的仆人、嗯、<来>真是不识相，嗯、是来了不速之客了。让他们进来。啊！季雪晴，你今天不应该是和我结婚吗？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？我出现在我老公家有什么不对吗？雪晴姐，你和陆凌霄，你们真的在一起了？ 哼、嗯，那你是不是很嫉妒我呀？你，你胡说！我，我有什么好嫉妒的？真的很嫉妒！吻我！他们俩到底在干嘛？不会是要当着我们的面呀？你怎么还在这？ 老公，会不会是他不高兴？我们没给他发喜糖呀？我们不，纪琳<灵>，家主，去，把给家里佣人们剩下的喜糖打包了，给这两位带走。是你们，你们羞辱谁呢、啊？天意哥哥，你等等我。配合的不错，你也不赖。我们继续吗？